高贵圣洁的台湾百合。你们有没有闻到一阵香味呢？我老早就闻到了，你看那片山坡地上开了好几朵呢。真的有耶！那是什么花？这么香？哦，那是生命力旺盛的台湾百合，是台湾地区分布最广泛的特有种植物哦。从海边到山上，都可以发现它们的踪迹。它的花型好像是一只只对着天空鸣吹的喇叭哦。它跟我们在花店里看到的百合花是一样的吗？不太一样哦。台湾百合的叶片是细细长长的，花店里的百合叶子则是比较大，也比较宽。再仔细瞧一瞧，台湾百合它的花朵外面是不是多了些紫红色的线条呢？有哎，我看到嘞。台湾百合对于台湾原住民来说，可是一种尊贵及圣洁的象征，一般人是不能随便佩戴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台湾百合即使在岩壁石缝间也能够生长，所以有一种不屈不挠的气势，像是在卢凯族的习俗里面，只有猎过5头公山猪的勇士和贞洁的女子才有资格佩戴，戴上它们就好像戴上了勋章一样。百合花的颜色和样子看起来真的很纯洁与高雅。